情无药，心难受，花都在世也难求。咱的感情线牵着美满的故事。来，邀请两个这个少年家吼，来，这两个拢真优秀的新生代舞蹈班，跟小玉芬的歌曲《泡泡鼓》来接啦。爱故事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带来萧玉芬专辑的主打歌《爱的故事》，上偶雄亲，谢谢。你的情话是一种毒，我却连声为情怒。深情随风出，我的心好苦。你有款款的模样，我讲永远放手。哪知转身以后，世间已经心换旧。时间太快，我们追不上幸福。最初爱就已束缚，情断难免的冬季，情无药，心难受，花都在世也难求。咱的感情线牵着美满的故事，看着你悄悄默默一回你温柔泪珠，我愿为你享受来世路。爱的故事，三好大家，谢谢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谢谢。哇，方哥好，哎，好，你好，哎，这特殊的歌，好听。我喜欢国台语，国台语刚好是天道八点档的哎片尾片头片头的，是是是，有带来忙吗？无，我伫台南大过，哦，大到哎工作做呢？工作吗？哇，豪记唱片啊！啊，我们公司在台南，全国最大的台语唱片公司都伫台南，对对对对啊！所以你拢是豪记的歌手，是对台南没印象。吃的，就是吃啊，就是吃，对啊，台南的美食超多的。应该大米做起来啊，对，我小时候有吃棺材板，真的假？嘿，还跟他是胖吧？吐司啊，他对，他是吐司，吐司中间挖一个洞嘛。对对对，然后我有吃过蛙粿，哦，蛙粿，大概比如讲那松啊呢，哎吧，啊那松吗？蛙粿就简单嘞。可是这边道地呀，被做了好食不简单。台南的碗粿是全台拢有名的呀。对啊，第二就是上道地的嘛，对不？